大家好，我是汪峰。生命等同珍贵，一生与它同行。希望大家和我一起关注身边的流浪动物，尽微薄之力，缘无私大爱，共享我们生命的美好。谢谢。生命同样珍贵，一生有它同行。希望大家。我们一起来关注身边的流浪的小动物，给他们无私的爱，然后让我们的生活更美好。希望大家和我们一起关注身边的流浪动物，尽微薄之力，缘无私的爱。我们是黑豹乐队，生命同等珍贵，一生与它同行。希望大家和我一起关注身边的流浪动物，尽微薄之力，缘无私的爱。共享生命美好，希望大家和我一起关注身边的流浪动物，给他们关爱和帮助。大家好，我是演员范明，请共同关注流浪动物，也要保护流浪动物，共同保护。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于文华，我是尹向杰，让我们大家一起关注身边的流浪小动物。对。我们身边有很多的流浪狗、流浪猫，它们都是一个个可爱的生命，它们没有家，它们需要温暖，它们只有风雨，但是我们需要给它们更多的阳光。生命珍贵，一生守候，请大家关注流浪动物，为它们争取生存的权利。大家好，我是戴军。好，我是猫妮。我是栾柱。我是麦子杰。我是付医生。我是 ND。 大家好，我是自由式滑雪空中技巧队的队员吴娜。我是青年演员胡迪。我是陈晴，我是陈若楠，我是王思怡。大家好，我是北京电视台的主持人泽彤。在我们身边有很多流浪的小动物，其实它们也非常的可爱。希望大家能够更多的关注它们，尽己所能的去帮助它们。大家好，我是李亚鹏。希望我们大家可以一起去关注我们身边的流浪动物，尽我们的微薄之力。共享生命美好。大家好，我是七行。那么在我们的身边呢，有很多流浪的小动物，它们真的很可爱。那么请大家一起关注它们，给予它们必要的帮助。